各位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大家平安。我们要进入约翰福音第7天的共读。今天早上要请陈模执事来带领我们大家做开始的祷告。好，亲爱的阿爸父，亲爱的阿爸天父，我们感谢你赏赐新的一天让我们在清晨时安静的来到你的面前，求你洁净我们的心思意念，也除去一切的烦扰跟分心，让我们能够专心聆听你的话语。主啊，当我们打开圣经，求你的灵亲自引导我们，使我们不只是用头脑来理解，更能够用心来领受，让你的话语成为我们今天的光跟力量，指引我们前面的道路。也求你赐给我们一颗谦卑受教的心，愿意被主你来调整，被你来改变，不只是听到，更是行道。让我们在今天的言语、心思、意念、行为都能够讨你喜悦。我们将今天的一切都交托在你的手中，无论面对什么挑战，求主都与我们同在，成为我们平安跟依靠。谢谢主耶稣，祷告是奉主耶稣的名求，Amen。Amen。谢谢。我们昨天从约翰福音的第2章，看见的后半段，耶稣他洁净圣殿。那我们今天要进入第3章，那也是约翰福音大家最熟悉的3章16节的这个经文的背景，那就是耶稣和尼哥德慕来谈永生。那我们要先请我们要分2段。好，那我们要先请陈模执事带我们来读3章的1到9节。有一个法利赛人名叫哥尼德慕，是犹太人的领袖。他在晚上来见耶稣，说：老师，我们知道你是从上帝那里来的教师，你所行的神迹，要不是有上帝同在，没有人能行。耶稣回答：我郑重地告诉你，人若不重生，就不能看见上帝国的实现。尼哥德慕问：一个已经老了的人怎能重生呢？他能重进母胎再生下来吗？耶稣回答：我郑重地告诉你，人若不是从水和圣灵生的，就不能成为上帝国的子民。人的肉身是父母生的，他的灵性是圣灵生的。不要因为我说你们必须重生而惊奇。风随意吹动，你听见它的声音，却不知道它从哪里来，往哪里去。凡从圣灵生的，也都是这样。尼哥德慕问：怎么能有这样的事呢？谢谢。那这一段是一个在约翰福音才看得到的记载，那在马太、马可、路加都没有记载，只有门徒约翰把这件重要的事情记下来。那这里先交代尼哥德慕以前和本都翻成尼哥底母。那在他的背景是一位法利赛人，那还是一位领袖。那法利赛人在耶路撒冷只有6000哦。好，那这个领袖呢，他的背景呢，可能使他和本说他是个官。好，那但是这个官也有可能代表统治者、代表成员、代表官员。那这个犹太人的官，犹太人没有真正的实权。好，那犹太人能够做官的机会呢，就是成为公会里面的领袖。那这次公会总共会有70位，好，那分别是由长老、撒都该人、法利赛人来组成，那再加上大祭司，总共会有71位。那所以尼哥德慕，那他成为公会的领袖，那其实他的地位是非常的崇高。那他掌管这个犹太人的信仰的事务这些的相关的事情，可以说是一个宗教的法庭。那尼哥德慕呢，他有钱有权有道德，好，有圣经的知识，那来找耶稣。但是第2节说他是在晚上来见耶稣。那晚上来见耶稣也代表说他因为就是是一个出名的人物，所以
没有不便于让人家知道。来见耶稣也代表说，那他可能就代表着公会，是犹太人的公会要来见耶稣，那可能会有损公会在百姓当中的形象，那还会增加耶稣在犹太人群当中的形象。所以我们来看他要问的问题是什么，就是到底要怎么样进天国、进神国，怎么样能够得到永生呢？那但是他怎么会来见耶稣？第二节后面有交代，他说第一个他先称耶稣是老师啊，所以对于尼哥德慕或是犹太公会来讲，他们能够给耶稣最多的这个信心，就是称呼他是拉比，是一个教导圣经的老师，但是他们不能够接受他是神的儿子，是弥赛亚，是受膏者，是君王。那还有就是他们为什么会来找耶稣？他说：“因为你所行的神迹，要不是上帝同在，没有人能行。”那呃，这个神迹表示说一定传到犹太人的公会当中。虽然我们在约翰福音只看到7个神迹，那前面到目前我们只看到水变为酒的神迹，但是这个地方指的神迹应该不是指水变为酒，因为在第2章23节的地方，也有提到，昨天我们读的洁净圣殿的时候，耶稣在耶路撒冷过逾越节的时候，有许多人看见他所行的神迹，就信了他的名了。那表示说，耶稣的神迹不是只有在迦拿的婚宴他来到耶路撒冷过逾越节，也有许多的神迹，只是呢，约翰福音刻意的只有记载7个比较代表性的神迹。那神迹就是代表这个代表一个记号，代表一个记号。那但是犹太人看神迹只能够相信耶稣的名，但是还不能够相信耶稣的身份，他的地位，所以他们来看只是说耶稣很出名，这个名字越传越远，可是呢却没有把耶稣真正的本质，他真正的身份给介绍出来，那反倒是这些的门徒。那他们却能够看出，耶稣是神的儿子，还有包括约翰福音里面有7个见证人，那7个见证人已经介绍了，就是有这个施洗约翰，有这个拿但业，那等等的，那这个法利赛人的尼哥德慕教导圣经，在公会有影响力。那他其实呢，在这个圣经当中也提到，约翰福音也提到，他是一个老人所以他的年纪呢也比耶稣还大。那在哥林多前书1章22节有讲到，犹太人是想要看神迹，而希腊人是想要求智慧。所以这都是他们所追求的，但是上帝来不是只有满足他们想要追求的神迹或是智慧，耶稣来是要叫他们得生命，并且是要得丰盛的生命。那第3节，耶稣知道这个尼哥德慕来的意思那耶稣的回答是人若重生就不能见上帝的国，人若不重生就不能见上帝的国。那尼哥德慕就说我已经老了，所以从这一节知道说尼哥德慕他已经年纪大，那他的重生呢，对他来讲有以下几种的可能啊。耶稣说：“我实实在在的告诉你，实实在在的意思就是原文是2个阿门，就是阿门阿门，那就是我很真实，实在告诉你，重生，这一句话呢有2个含义，一个就是耶稣所说的人若不重生，一个叫重生的意思就是从上而生，从 born from above，从上面生下来，那另外一个叫做 born again，就是再一次生出来。”
再次生出来，不是说再生一个，再生一个是生两个，是再生一次，同一个再生的一次。那所以从上而生，好，这个我们可能可以理解很多的传说故事啊，这个变成神仙啊、伟人啊，怎么样从天上升，好，类似像这样概念，啊，但是呢，再生一次，从头再生一次，这个的概念呢就比较少，好，甚至没有这样子的这样可能。那说人若不重生，就不能见神的国。啊，这个不能看见，或是不能体验，或是不能经历上帝的国、上帝的王权、上帝所统治在地上如同在天上的版图。那尼哥德牧呢，他显然说听到耶稣的话说，人若不重生，他想到说人若不能够再生一次。好，那所以他说这事怎么可能？我已经这么老了，表示说他的爸爸妈妈都不在了，他怎么可能从母腹当中再生出来呢？但是耶稣所要表达的是，人若不是从水和圣灵生，就不能成为上帝国的子民。人的肉身是父母生的，他的灵性是圣灵生的。好，那这是现代中文译本，好，把它做的比较直白的翻译啊，说从和本说，从肉身生的就是肉身，从灵生的就是灵了。好，若不是从水和圣灵生，就不能进神的国。所以五六节是一个耶稣所要告诉尼哥德牧的一个重点了。那这个水和圣灵，好，圣灵的原文是风或是指灵。好，那水呢？水若不是借着水和圣灵，水有几种意义哦。好，那在历史上有许多的讨论。第一个，这个水呢，我们最常会想到就是施洗约翰的洗礼，就是水的洗礼，代表悔改。那这个水呢，好，那约翰加文认为说，在妈妈肚子要把婴孩生出来的时候呢，在妈妈的肚子里面有羊水，所以这个水呢，好，是指从妈妈的肚子生出来。那这个水呢，又认为说水是代表信心，或者是有人认为水是代表上帝的道，上帝的话。那马丁路维说，这个水呢，就是基督徒的洗礼，借着水的洗礼，那其实就是施洗约翰在做的悔改的洗礼。第六，也有人认为说，这个水就是指圣灵，为什么呢？因为中间水和圣灵的这个和可以翻译就是，就是水从水就是圣灵，好，所以就把水和圣灵当作是一件事情。那也有人认为这个水呢是代表洁净啊，你若不洁净，像犹太人做洁净的礼仪，那这个就不能够进神的国。那尼哥德牧呢，他可能想到的呢就是综合看起来应该就是指施洗约翰的水的洗礼，但是有可能指两件是水跟圣灵，或是洁净的意思啊。那但是耶稣继续说，不要因为我说你们必须重生而感到惊奇，因为风随意吹动，你听见他的声音，却不知道他从哪里来，往哪里去。凡从圣灵生的也都是这样。那所以耶稣在这里做一个介绍，就是这些重生的人，他不是故事都刻板一样，好，每个故事都是一样的复制贴上。这个重生的人，他们的生命故事，他们的见证，他们所做的事情呢，这个意思没有人能够去预测，他们会怎么走，会怎么过，会怎么活，而是因为有风随着随意的吹动，这个风呢，就是指圣灵，圣灵随己意把他的恩赐礼物分赐给不同的各样的人哦。所以耶稣在强调的是这些在圣灵当中借着水和圣灵，或是借着水就是圣灵重生的人，那他们就是属于上帝国的子民，他们是随着上帝的心意，世人却不明白，所以在哥林多书信保罗说世人愚拙的却是神的智慧，神的愚拙也总比人智慧啊。好，接着我们再请陈模带我们来读从第10节到最后21节。耶稣回答：你是以色列的教师，连这事都不明白吗？我郑重地告诉你们，我们讲论我们所确知的，我们见证我们所见到的，
可是你们偏偏不愿意领受我们的见证。我告诉你们关于这世上的事，你们尚且不信。我要是告诉你们天上的事，你们又怎么会信呢？除了从天上降下来的人子，从来没有人上过天，正好像摩西在旷野举起铜蛇，人子也必须被举起，要使所有信他的人都得到永恒的生命。上帝那么爱世人，甚至赐下他的独子，要使所有信他的人不至灭亡，反得永恒的生命。因为上帝差遣他的儿子到世上来，不是要定世人的罪，而是要借着他来拯救世人。信儿子的人不被定罪，不信的人已经被定罪了，因为他不信上帝的独子，光来到世上，世人因为自己的坏行为，不爱光而爱黑暗，他们被定罪的原因就在这里。做坏事的都恨光，不接近光，因为怕他的坏行为被揭露出来。但是那依照真理做事的，却接近光，好显明他所做的一切都是照着上帝的旨意做的。谢谢。那在这个对话呢，耶稣回答尼哥德慕。那虽然尼哥德慕呢还呃没有很明确明白，但是耶稣却明白尼哥德慕，因为在这一段第3章的前面3节，就是讲到耶稣洞察人心了。耶稣他认识人的内心，关于人的事情，并不需要人告诉他。所以就算尼哥德慕没有来表明他真正要问的问题，但是耶稣直接就点破他。那耶稣除了点破他呢，还对他好像说你是以色列的教师，好，你怎么不知道重生好的概念呢？或是呢为这个风随着意思吹，好，那怎么样重生的人怎么样跟随上帝的心意？所以耶稣对这些这个犹太的公会，或是这一群的拉比，他们教导圣经，可是他们却没有掌握上帝的心意。但11节耶稣，我郑重的告诉你们，这郑重一样就是阿门阿门，就是实实在在的，我们讲论我们所确知的，我们见证我们所见到的，可是你们却偏偏不愿意领受我们的见证。尼哥德慕来对耶稣开口说：拉比，我们知道你是由神那里来做老师的。所以尼哥德慕说我们，好，那就是说他们是代表着法利赛人，要么就是代表犹太人的官，要么就代表犹太人的公会，好，这是一群人。但现在这里耶稣呢讲到我们，好，是谁呢？好，这里的我们呢，大概就是只有耶稣和他的门徒，好，那他的门徒跟随他的人，好，那其实这个我们呢，也有可能就是指耶稣和他的父，因为在约翰福音会后面继续看到耶稣和父呢原为一，在有了亚伯拉罕以前就有了耶稣，那这个我们呢也可能是三位一体，父子圣灵。我们见证我们所见到，你们却不愿意领受我们的见证。我告诉你们关于世上的事，你们尚且不信，要告诉你们天上的事，你们又怎么会信任，又怎么会信呢？所以耶稣强调说，人若要明白天上的事，就要先透过耶稣所说的真理。那耶稣所说的真理，人只要看神迹，却不要上他的课，却不要接受他的教导，那这样怎么能够去明白耶稣真正要带给世人的关于天国的好消息呢？13节，除了从天降下来的人子，没有人上过天。那前面有讲到说耶稣他说对拿但业说，你要看见人子上上下下，看见神的使者在人子的身上上去下来。那这就是说耶稣告诉拿但业，你要看见比这个更大的事情。
就是耶稣所讲的事情，就是上帝的国要临到地上，行在地上的东西在天上。那从耶稣人子是从天降下来的人子，没有人上过天。正好像摩西在旷野举起铜蛇，人子也必须被举起来。那耶稣引用的是民数记21章，这些在旷野当中悖逆的百姓，被上帝的火蛇咬，火蛇咬是取去人的生命，但是呢，神要摩西制作铜蛇举起来，挂在这个杆子上，让人只要看见了就可以得生命了。好，所以这个动作就是说，你被蛇咬一定是咬到脚，好，所以会一直低头，好，然后看自己的脚，好，一直肿起来，或是这个发青。可是呢，人要在这时候要仰望，好，就是要举头，不再看自己的脚，而是要看高举的这个铜蛇，就是才能够得医治。那这个铜蛇呢，一直放到什么时候呢？列王记下18章，有记载，这个铜蛇呢，一直到西西家的时候，才被西西家给销毁啊。那这个铜蛇也存放了好几百年。那人子也必须被举起来，就是一定或是理当，是一切信他的。好，那这句话呢，就开始在预备约翰福音3章16节。所以我们每次读约翰福音3章16节这个经文，其实它的背景呢是摩西在民数记所发生的这个铜蛇是百姓拯救百姓是百姓得救的事件，就是人要抬头仰望天，还有呢要相信他的人就能够得生命，就能够得存活。好，那使所有信他的都得到生命。好，那3章15节里面呢，翻译上说这个是在他里面的有永生了。因为信他的得生命这个意思是指在耶稣的里面才能够得到永生。所以人要得到永生，耶稣透露就是要在耶稣的里面。所以摩西在旷野怎样举起蛇，人子也照样被举起来。好，那这个蛇呢，在这个杆子上面，一定是要一个很直的，那才能够高，但是也要一个横的，这个蛇才挂得上去。如果只有一根直的，那这个蛇挂不上去，所以还有一根横的。所以直的横的呢，也象征耶稣被挂在十字架上的时候呢，那他彻底的这个毁灭了这个死亡最黑暗的权势。但是马太福音20章也有提到，当耶稣讲到他要上十字架，那许多的门徒还是不能够接受，连彼得也不能接受。那3章16节，上帝那么爱世人，甚至赐下的独子，要使所有信他的人不至灭亡，反得永恒的生命。那神爱世人，这个世人呢，意思是指cosmos，就是指世界。那也可能包括所有在世上神所造的物，那叫他们得永生永远的生命了。那这一段呢，神爱世人，这么棒的经文，3卷福音书没有记，只有在约翰福音一定觉得要把这个经文用耶稣跟尼哥德慕的对话所表达出来的意思，要让人明白，到底是约翰他把它浓缩精华而成，或是耶稣直接在当时就对尼哥德慕这样子说。其实虽然不能够分出来，但是呢，我们还是可以看见说这样子扼要简短，表达出上帝的心意和计划，一切是出于神的爱，不是神要来毁灭世人，是让信耶稣的人，在耶稣里面的人，叫一切在耶稣里面的人不至灭亡，反得永生。因为17节，上帝差他的儿子到世上，不是要定世人的罪，而是要借着他来拯救世人。所以这句话呢，其实应该要16、17、18把它连着起来看，才会抓的意思比较明白。神为什么爱世人？因为他不是要来定了世人的罪，而是要拯救世人。所以耶稣来不是要定了罪。我们知道耶稣对很多人说你的罪赦了，你可以平平安安的回去了，不要再犯罪。这些的动作都是为了拯救世人脱离罪。但是
18节说，信儿子的人不被定罪，不信的人罪已经被定罪了。那所以有一些人为什么还是被定罪，并不是耶稣不救他们，是因为他们不相信耶稣，不在耶稣的里面。好，那甚至还有的就是弃绝耶稣，拒绝耶稣，好像现在犹太公会正开始要做的事情。那耶稣对他们好的教导不接受，那他们呢心中的嫉妒，还有这个心中的仇恨，一直到最后想要来杀死耶稣这样子的一种疯狂的举动，那他的罪呢就被定得越陷越深了。但是耶稣在十字架上还是说：父啊，赦免他们，因为他们所做的，他们不知道。耶稣还是愿意看见人内心当中，在罪当中，在黑暗当中看不见光。19节，光来到世上，世人因为自己的坏行为不爱光而爱黑暗，他们被定罪的原因就在这里，因为他们活在黑暗当中，根本不知道自己的身上有多脏。他们在一片伸手不见五指的黑暗当中，不晓得自己的罪有多重，不晓得自己的衣服到底沾染什么样的污秽。只有光一打开一照，才看得清楚，哇，原来自己身上这么脏，衣服已经这么脏，那罪已经这么样的罪孽深重，是因为耶稣就是道成肉身，耶稣就是那光，是世上的光。那是真光，不是太阳的光。做坏事的都恨光，不接近光，因为怕他们的坏行为被揭露出来。但照真理做事的却接近光，好显明他所做的一切都是照上帝旨意做。所以耶稣的光就是一个让分辨就是一个最好的分辨，那就是真理。那当真理来的时候呢，就会知道什么是真，什么是假，真真假假，假假真真。那还是要一个判断。我们的钱新台币都会有假钞，但是呢，还是有辨别真钞和假钞的方式。真理来就是让我们辨别出什么是真理，什么是虚假，什么是罪，什么是良善，什么是可以进天国的，什么是不能进天国。怎么样重生？水和圣灵，风随着自己的意思来转，那就会显露出谁是属于神的，谁是属于世界的。那每个人对真理的不同反应，但是呢，神所赐的真理不是要定世人的罪，不是要毁灭世人，是神爱世人，要叫人因耶稣得生命。所以我们传福音，而不是要去定罪别人，而是要帮助人悔改，然后呢寻找耶稣，能够得到拯救。今天这一段经文的金句，我选3章21节。但是那依照真理做事的，却接近光，好显明他所做的一切都是照着上帝的旨意做的。但是那依照真理做事的，却接近光，好显明这些依照真理做事的人所做的一切都是照着上帝的旨意做的，因为他们会常常求主光照，然后能够借着圣灵，借着圣经来反省自己的言行举止，是不是有污秽，是不是有灰尘，是不是有罪，这个隐而未现的罪呢，求主来光照。当知道有罪的时候呢，求主赦免，求主洁净。那今天这段经文的感受让我看见一个对比，就是行在夜间的圣经教师尼哥德慕，他有点半夜来见耶稣，偷偷摸摸，但是和行在白昼的上帝羔羊，耶稣教导呢，总是在白天，在圣殿，在公开的场合，来形成强烈的对比。那人对重生的认知不同，那他的道路、真理、生命也就大不相同。所以盼望透过今天这个约翰福音第3章，让我们对于重生能够有更具体清楚的概念。今天是228，我要趁白天还是趁黑夜来寻找耶稣呢？那在228和平纪念日当中，
我们要怎么样能够帮助台湾重生，浴火而生？好，在这样的悲情事件当中，不是把它忘记，而是要认识、知道、明白。因为当我们认识、知道之后，才能够知道罪在哪里，问题在哪里，才能够真正的让这样子的事件，其实这个罪228的事件，简单来讲，就是权力，就是这个执政者对于百姓的诉求呢，是用镇压，是用强迫，是用武力威胁，把人民的声音把它压下去，变成是这种一种集权的统治。但是如果我们不明白，我们今天还是会有人期待集权的统治，还是会期待用这样子的高压的政策的方式，那这样228的伤害呢，还是会继续在这世上在存在发生了，而是只有真的要行公义、好怜悯，才能够让真正的和平来到，转型的正义，才能够明白是神爱世人的真理。今日祷告，求主帮助我们能够实行神爱世人的真理，使一切相信耶稣的人都从圣灵而生，都能一生行在光中。我们一起来祷告。亲爱的父神，我们向你献上祈求，特别在228 79周年的今天，我们为着在这个土地上长久的伤害所造成社会的撕裂，对于政治政府的不信任，以及对整个国家的定向有许多历史上面的阴影，我们的国家还需要从这阴影当中求主来光照，能够从这黑暗恐惧当中走出来。但是我们不是把这样的事情忘记，当我们忘记，我们可能会重蹈覆辙，历史会再重演。唯有牢牢记住，唯有牢牢记取教训，明白当时的真正的明白当时的问题和原因，我们才能够真正的赦免，真正的饶恕，真正的得到医治，真正的得到愈合。求主来祝福我们的国家社会，也让我们在228的假期当中能够有更多的思想，也能够有更多的体会更重要的，也让我们能够明白神你怎么样爱世人，不是要来定世人的罪，而是借着在耶稣基督里面借着在你的光的里面，我们能够离开罪恶，离开死亡，而是能够进入到神的国，重生进入神的国当中。我们这样祷告祈求，都是奉靠耶稣基督的名求，阿们。谢谢陈模，谢谢大家，大家平安。谢谢牧师，谢谢牧师，平安，谢谢牧师，平安。